评委会主席那英就明确表示不支持刀郎入围。他不具备审美观点，有很多，就是我觉得我们评吧，刚才说了半天，就是刀郎的这个销量呢，我又闭嘴了。他的确，我们谁都没卖过他，可是咱们不能光靠销量。当年刀郎的歌声传遍大江南北，火遍全国，但却被杨坤、那英、汪峰等人围攻。他到底做错了什么？2004年，刀郎发布了2002年的第一场雪，这张专辑已经发行，便迅速火遍全国，销量高达270多万张，盗版销量更是突破千万。当年周杰伦的全球销量也不过260万，足以证明大家对刀郎音乐的喜爱。他的歌曲中蕴含着一种粗糙砥砺着的生命力，让人非常容易共情。一时间，刀郎风头无两，大街小巷都能听到他的歌声。然而这也把他送到了舆论的风口浪尖。最先开枪的是那时候还没有那么火的汪峰，他认为刀郎的走红是流行音乐的悲哀，还表示从没经过专业系统训练的刀郎，他的音乐从编曲到作词方面都很一般，过于粗糙，并暗指刀郎之所以销量高，是因为喜欢听他唱歌的人都是农民，人口基数多，所以大家会有人人都爱听刀郎音乐的错觉。实际上城市里的人并不喜欢。这番言论可见汪峰对刀郎的偏见之深。那英这位华语流行乐坛的大姐大也对刀郎的音乐直言不讳。2010年，那英担任第十届音乐风云榜的评委主席，当时刀郎以超高人气获得了内地十大影响力歌手的提名。然而那英据理力争地认为刀郎的歌曲不具备审美标准，然后拒绝他加入。据传那英当时甚至还说，在 KTV 唱刀郎的歌的人都是农民。他认为刀郎的音乐虽然销量很高，但不能光凭销量来判断他的音乐成就与影响力。评委会主席那英就明确表示不支持刀郎入围。他不具备审美观点，有很多，就是我觉得我们评吧，刚才说了半天，就是刀郎的这个销量呢，我又闭嘴了。他的确，我们谁都没卖过他，可是咱们不能光靠销量。这话听上去没什么毛病，但销量不正是证明影响力的最有力证据之一吗？最终刀郎自然没有获得这一奖项。当时杨坤也毫不掩饰对刀郎作品的鄙夷，他在接受采访时脱口而出，刀郎的音乐那是音乐吗？还称刀郎根本不懂音乐，言语之间尽是对他作品的嫌弃。刀郎的歌词没有堆砌华丽的词藻，也不卖弄似是而非的伤感，而是用简单直白的话语表达情感，因此被主流音乐圈的那些人认为是粗俗的。但没想到的是，在他们眼中，这样难登大雅之堂的音乐却十分卖座，甚至比他们自己的音乐成绩还要好许多，这难免会让那些正统音乐人脸上挂不住，因此就有了上面他们对刀郎的猛烈批判。但这不仅是所谓学院派音乐人对半路出家的野路子刀郎的质疑，也是对大众品味的质疑。那么承受了这么多非议的刀郎到底做了什么？刀郎自己应该也曾想过这个问题。其实答案很简单，就是因为他火了，挡了别人的路，仅此而已。在出名之前，刀郎的人生并不算顺遂。由于父母在文工团工作，导致他从小就对音乐很感兴趣。在家人的耳濡目染下，刀郎从小就接触到了钢琴、乐谱等，父亲也十分支持他。在那个年代，愿意花300元给刀郎买电子琴，培养他的爱好。刀郎的少年时期刚好在80年代初，改革开放使得国内的音乐市场涌入大批优秀作品，于是刀郎一边听一边在放学后学习各种乐器，这也为他之后创作能力打下了基础。刀郎有一首歌叫《流浪生死的小孩》，不太出名，但背后的故事却很深刻，这是为他死去的哥哥写的歌。少年时期的刀郎脾气火爆，与哥哥非常不对付，有一次他们大吵了一架，哥哥被气得离开了家。当时的刀郎不以为然，但一周后噩耗传来，他的哥哥在路上遇到车祸不幸去世了，这也让刀郎悲痛万分。他后悔了许久，他总是在想，为什么自己不能对哥哥好一点，为什么两人最后的对话是大动干戈的争吵。
于是他写下了这首歌来纪念自己的哥哥。17岁那年，刀郎也离开了家，他给家人留下了纸条，说自己要去寻找音乐梦想。那年的刀郎高中还没毕业，就猛地扎进了音乐圈子里。一开始他没有名气也没有钱，所以每天都得去酒吧驻唱谋生。年轻时的刀郎长相周正又有才华，很快就遇到了互相喜欢的女孩，然后结婚生子。同时他也组建了乐队，一心想成为和自己偶像罗大佑一样的歌手。但他们的乐队作品并没有什么人关注，连带着生活也穷困潦倒，乐队的伙伴过不下去这样不见天日的日子，于是就放弃了。贫贱夫妻百事哀，妻子生下孩子后无法忍受这样的日子，也狠心跑路了。刀郎再度回到孑然一身的状态，这些变故让他痛苦不堪，为他日后的创作积累了情感素材。他搬去了海南，在那里他遇到了自己一生的伴侣朱梅。两人确定关系后，就一同去了朱梅的家乡新疆生活，照顾朱梅身体不好的母亲。此时刀郎的经济状况没有得到改善，但他仍然坚持做自己想做的音乐，期间也有许多机会找上他，让他做一些商业化的作品，但都被刀郎拒绝了。他依然四处走学表演，微薄的收入只够一家三口蜷缩在一间不到10平米的小房子里。面对这样的生活，刀郎的内心充满了挣扎。很快转机来了，2003年他的专辑《西域情歌》出炉，取得了较好的反响。辗转海南、新疆等地的见识与经历，使得刀郎的创作与表达能力极为丰富。第二年他又推出了那张被大家熟知，在华语乐坛掀起了新浪潮的2002年的第一场雪。从此刀郎一步窜红，成为了普通人最爱的流行歌手，也成为了风暴中心，也就是咱们前面提到的被众歌手群攻。虽然许多人不认同刀郎的音乐风格，甚至对他口诛笔伐，但不乏欣赏他的音乐人，比如香港音乐教父谭咏麟，他就对刀郎赞赏有加，还特地跑到新疆想与他一起做音乐。刘德华也表达过对刀郎的喜爱与欣赏之情，李健、宋祖英等大咖歌手都为刀郎说过话，中央宣传部更是两次颁发五一工程奖给刀郎，以彰显他在音乐领域对文化艺术做出的贡献。这一切都是大家对刀郎的肯定，但刀郎的性格本就内向而执拗，这样毁誉参半、风口浪尖的生活并不是他想要的。他曾在采访中直言，自己一直只想当一个二三线的歌手，从没想过会那么火。无论走到哪里，他都会听到关于自己的风言风语，从报纸上看到自己的照片出现在头条，配上不堪体面、吸引噱头的标题。这并不是刀郎想要的生活，他也无法在这样的生活节奏中拥有一个适合的创作环境。创作是刀郎最看重的东西，比起他这个人出名，他更想要的是自己的作品出名。于是刀郎一如年少时离家一样决绝，不过这一次他离开的是名利场，是大众视野。他回到了新疆，继续专注于自己的音乐作品。这些年来，虽然刀郎仍在陆续发表新作品，但他已经鲜少露面了，他的新歌再也无往日那般万人传唱的热度。可他并不在意，他在广阔的大自然平静内心，在大漠中与三两好友寻找音乐灵感，自得其乐。也许会有人觉得这样的生活等同于一个无名小卒，与之前那个聚光灯下的大明星比起来有些过于落魄了，但刀郎在这样的生活里重新找到了自己。2019年他发行了新歌《金刚经》，一同流出的还有他现在的模样。在照片中，刀郎和以往一样戴着帽子，但和以前不一样的是，他变得有些胖了。岁月在他脸上留下了温柔的痕迹，他的眉眼间有一种沉淀之后的恬静与释然。刀郎也会在自己的歌迷贴吧发帖与大家交流，说自己还会坚持为大家写歌、唱歌，这让他的歌迷朋友们感到十分欣慰。如今，刀郎依旧大部分时间保持隐身状态，在社交媒体上几乎也看不到他的踪影。回顾刀郎这些年的歌手生涯，
鲜花与质疑交织在一起，成就了他。随着短视频平台的兴起，网络歌手再次井喷，音乐并无高低贵贱之分，可以有阳春白雪的高级艺术，自然也会出现普罗大众能够共情接地气的流行音乐。影音作品的本质，除了为创作者表达欲服务，为人民的喜好服务也极其重要。从前的刀郎、凤凰传奇、筷子兄弟，到如今的抖音神曲，也许这些作品更受下沉市场的欢迎，但不能否定他们的价值。一首歌曲，只要它的旋律、歌词与歌声有一项打动了人们的心，那么它在这个意义上就是成功的。十几年前的刀郎并没有错，只是因为他的出现遮盖了一些人的光芒，所以才会被围攻。我们也应该丰富对音乐作品好坏与否的评判标准，这样才会催生出更加优秀的创作人。